阵容太垃圾了，看队友发挥吧，兄弟们。两个捡我控制的，三个捡我控制的。中单还打这玩意儿。问题不是很大，杰拉的星空好用啊，太好用了，我是发现了，但星空是真好触发。注意危险！亚索要死！亚索要死！注意危险！注意危！注意危险！还搁这待着？注意危险！这么给他点，那你就去死！起攻击！我操！全是花儿，我去！这花他默认死亡了之后攻击他那个杀他的目标，有熊都不好使，就打女人也是挺屌。他这个死后被动挺屌，我记得原来端游的杰拉没改版之前，就是死了之后给一朵花夸夸攻击人。注意危险，注意危险！真烦人呢！感谢爱雨啊，感谢爱雨的红牌。Ally slain。下路打不过。欢迎博博，感谢博博的灯牌。一起手，就拿这些。注意危险！注意危险，我有点傻。注意危险。感谢伯伯的点亮。远离敌方，阿里斯塔。上路被单杀，下路打不过。没有意义吗？
这对面打野和我家打野不是一个量级的，这我杀不死的，算了，杀不死，根本杀不死。 远离峡谷先锋，集合进攻峡谷先锋。在这儿呢，找到了，五个人。 Enemy slain. Shut down. Ally slain. First turret destroyed. AD 还回家了。 Unstoppable. 防御塔镀层即将脱落。 十三层塔皮，撤，吃了450，这把保证我的发育吧。我操，没有 PD 棒，应该点死了吧？这都没死，牛逼呀！ 这都杀不死。 我操！能走一次，还能走第二次？ 做个重伤，但是不太想做呀。应该能杀，杀不掉。 不行啊，兄弟们，得做重伤啊！本来我想做王冠，但是他这个回血量，先把重伤做了。这回血量他妈受不了啊！哐哐一顿奶。注意危险！ 不行，不能自己站住。自己站都要死。 集合进攻亚龙。
我在路上，集合进攻亚龙。一万一的经验。激活敌方凯特琳。这一千给我。Shut down。来拿灯。走得了吗？哎，对你拱他就对了。远离敌方，蒙多医生。对了，你拱他就对了，我就知道他在拱他。注意危险！做王冠，兄弟们，防止他秒我。Enemy double kill. 这是为啥呀？ Ally slain. Shut down. 发起攻击。来拿增益，我在路上。还是那句老话，兄弟们，有的客栈咱们没底，意外笋跟宝迪的寡达寡的茶一个 Q。 等一下王冠，我在中路连鱼人都打不过，真的吗？波波，鱼人的话确实是不好打，但是还行，不跟他打就好了。团一手呗，大哥们。来拿增益。注意危险。注意危险！大龙啊，团，我随便开人。螳螂是个二 B 吧？他妈这时候刷上脸了。这时候选择他。哎呦我操！怎么我扛塔呢？为啥是我扛塔呀，兄弟们？发起攻击！哎呀，扛得我好难受啊！不是三龙，其实没啥意义。
不是三龙的话，打这条龙拿不拿也没啥意义。我操，直接就死了。他俩应该宿命对决了吧？快，快宿命对决了。把我盾破了。塔里没人，熊还没进去。我不是因为扛塔，我没扛塔，应该是红 buff 烧着别人了。我没有扛塔。太肉了，红冠好了，注意危险。说你呢，能整得了我吗？跳舞啊，跳舞啊，一波了。还是那句老话，兄弟们，有的克赛，没的意外。你说你这命苦不苦？我要开女警，非得站他一起。拿下，笋根宝，哥。